在影片开始之前，请动动你的小手，帮我们订阅、按赞，然后分享，还有打开小铃铛。那我们就开始我们的影片喽。Hello， 各位芳疗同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林老师。今天想跟各位来分享一下最近疫情的关系，我相信大家都担心确诊，好，所以我们今天就要来聊一聊有关于确诊之后症状处理的芳疗建议。今天刚刚公布确诊的人数大概1万多人啊，那我想我们大家都很关心同样的这个问题。目前我们台湾的这个疫情到了一个比较紧要的关口，那看来我们必须慢慢适应跟病毒共存，所谓的实验制都已经取消了，那预估会有不少人上百万人可能会感染，所以我们有一个很重要的课题，就是面对现在这样新的 Omicron 的这个感染力超强的状态，那一旦我们确诊之后，我们怎么处理？所以呢，林老师想跟各位直接的建议就是，请各位在最近一定要怎么样？睡眠要充足，好，那你自己的免疫力要顾好。当然，我们不可避免，也许这个传染力太强，我们很可能就确诊了。那根据 Omicron 这个目前看起来的症状，虽然都是轻症，但是我相信在年纪长的，或者是身体比较弱的，他还是有很多不舒服的症状。那不管你是什么样的状况，大概都不外乎几件事情，就是会头痛，会非常的倦怠，会咳嗽，会发烧，那甚至会有消化道的症状。那林老师大概就今天逐一的稍微讲一下我个人的一个建议，不管是精油上或处理上的建议。第一个，我想我们比较担心的就是发烧的状态。发烧呢，事实上是免疫系统启动以后一个必然的反应。那发烧让身体的产热增加，那热能的供应比较多，那事实上是我们免疫系统的一环，所以也不要过度的担心。所以家里可以一般情况备的像普拿疼这样的退烧物品。可是呢，如果在这个普拿疼给了你以后，你仍然不是太舒服，或者你没有普拿疼，那怎么办呢？有一个非常简单的建议，就是泡泡温水，那用温水擦澡。这个温水擦澡不要太凉的水，你的身体太凉的水，你就反而身体会觉得冷，就会产生更多的热。但是在你用温水擦澡的过程当中，你的皮肤的血管会因为这样扩张，然后呢就散热而降温。那如果你想泡澡，那也很不错，你可以用微温的水你可以加一点点让你觉得舒服的精油，比如说像薰衣草，通常是蛮建议的，或者您可以家里的冰块也可以来帮助退烧，敷在头部冰敷，那你会觉得舒服一点。那有几个帮助退烧的精油，林老师会建议的，比如说我们最常见的让你有冰凉感的薄荷，另外像玫瑰草啦，或者是我们学院的连翘精油或青蒿精油，或者呢我们已经有现成的复方里这个精油，那都蛮适合各位加上基底油，然后来做刮痧的动作。颈部的就是低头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这个领子的地方，这个叫大椎穴，你可以自己刮痧，这样子往下刮，或者请家人帮你刮。那大椎穴是身体里面一个退烧非常重要的穴位。那我记得我家的小朋友在过去曾经很小的时候，有一次发高烧，我们在送去医院之前，我发现他头部就烫得很，但是四肢是冰凉的，但是没有半滴汗。那林老师就用家里的面苏利达姆在大椎穴附近刮一下痧，刮了几下以后，就发现他马上变红。但是小孩子呢，就那刮几下以后，就开始出现这个汗珠开始冒出来。刮完痧以后，我们送到医院的时候，他烧已经退了大概摄氏1度多，所以这是一个不错的退烧的部位。那薄荷呢是蛮建议在发烧的时候使用。那理精油学院的精油很适合拿来刮痧，在大椎穴。那如果说你头痛，那
头部的两侧胆经的部位，也可以这样子刮，甚至这个颈部也可以顺下来，会解除你的头痛。那你喜欢用什么样的精油都不错。那林老师会建议像玫瑰草啦、薄荷啦这一些会让你觉得清凉的精油都还不错。好，这是第一个部分比如说头痛、发烧的时候，上述的精油蛮不错的。那你也可以喝点维他命 C， 在感染初期喝点维他命 C， 这也是一个很不错的建议，或者是柠檬水，这些都可以帮助你减轻一点点身体不舒服的症状。那接下来第二个症状的治疗就是呼吸道。那 Omicron 感染很容易会有喉咙很干渴的现象，那当然也有人还是会有痰。林老师的建议呢，就是有一些化痰的精油，其实像绿花白千层、像尤加利、像茶树，或者是安牛樟，那学院呢有另外一支中草药精油叫做辛夷，其实也蛮适合的。那你可以用嗅吸，用扩香器或者是水雾，这些都可以来扩香，甚至你也可以加一点基底油，直接涂抹在喉咙的部位。那胸骨上方这个叫天突穴，事实上各位可以试试看。另外，在你的手腕上，我们的拇指根部，这是肺经太渊穴，叫太渊穴。那它旁边呢，上面几个穴位上经渠穴也不错。所以这几个穴位就是在手腕、拇指的根部这个区域，甚至如果你可以在我们的锁骨下方肩窝这个地方揉一揉，大概女孩子就是肩带的位置，这里有一个肺经很重要的穴位，叫做中府穴。那它是肺经的直通穴，比如说就像哆啦 A 梦的任意门。那这个天府穴，通常你在这个感冒的时候、咳嗽的时候，它都会很不舒服。那林老师会建议你直接把刚刚上述的精油涂在这里揉或者刮，用刮痧板这样子刮，然后甚至呢刮到我们的手肘窝外侧，这个是肺经的位置，到手腕的根部，脉搏的位置，这是肺经。肺经你刮一刮，其实上会帮助你减缓一些呼吸道的症状。我想这个在 Omicron 的感染是非常重要的。可能会鼻塞，鼻塞呢就是鼻子旁边这两个位置，我们叫迎香穴，它也非常好，可以多揉按下去你会酸，那它会很有帮助。然后呢，可以往鼻梁的方向这样子按摩，上述的精油都可以帮助你。另外，鼻塞严重的时候，我们的这个额头发际里头大概2根指头的位置，所以这个地方你自己揉一揉，如果你真的鼻塞，它会很痛，那你可以拿刮痧板直接这样子往后刮。那这个是督脉。那我刚刚说这个大概第2根指头的位置呢，发际上去第2根指头的位置叫上心穴，它也是治疗鼻塞一个非常好的穴位。通常呢，如果你鼻塞的话，它刮痧的时候会非常痛，但很红。那你可以选择刚刚林老师建议的精油，直接在那里按揉，那通常鼻子就比较容易通。我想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，就是在 Omicron 感染的时候，我相信有很多呼吸道的症状，可以借由林老师刚刚跟你讲的肺经，或者是这个上心穴、督脉的上心穴，会达到很不错的这个效果。那我蛮建议这个时候用一些水养机，因为有水雾。那如果你有痰，它比较能够帮助它咳出来，或者是喉咙干的现象会比较舒服一点。事实上，让你感觉良好的精油，嗅气比较舒服的精油，比如说像薰衣草啦，或者林老师自己个人很爱的这个松柏类的，比如说苏格兰松、黑云杉，那这些其实都很不错，那这些都可以帮助你，让你的呼吸道保持通畅。丝柏或喜马拉雅雪松或者大西洋雪松也都蛮建议的。这个是刚刚提到的呼吸道的症状的解除。接下来呢，还是有很多的病例报告说，它可能会有消化道症状，
比如说会恶心，会有腹泻、腹胀的现象。那当然就是很直截了当的，就是一些消化道常用的精油。以学院的复方精油来讲，林老师会建议氢这个精油，它就很适合在消化道，比如说你就涂在从上腹一直到下腹肚脐眼的地方，你可以涂一些。然后呢，刮痧板就是正中任脉往下刮，任脉旁边就是正中线旁边3根指头，叫做胃经，你也可以往下刮，这个也可以帮助你把整个消化道通畅一点。好，那当然足三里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穴位。好，那足三里确实的位置呢，各位可以上网查一下。那基本上它都不难找，大概在膝盖下缘偏外侧的地方。那如果你不晓得，就整个胫骨外侧，可以稍微刮一下，肉多的地方刮一下，它事实上就会帮助你。其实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精油，就是在让你恶心呕吐的时候很不错的，事实上就是我们的生姜的精油。那姜这个精油呢，事实上就可以帮助你止呕吐。那止呕吐的穴位呢，在我们这个手腕横纹下面3根指头。那2根，这里有2根筋的中间就是所谓的内关穴。那在中医传统上，内关穴就是止吐非常好的穴位，它呢会把胸跟腹的一些症状解除。所以你恶心呕吐，那胸闷它也会非常好用，内关穴这是非常好的穴位。至于这个疲劳或者倦怠感，这个一般病毒感染都会有。那林老师会建议，如果可以，你尽量多喝水，吃一下维他命 C， 或林老师刚刚给你建议的柠檬水。那我个人呢，在我很疲累的时候，我很喜欢这个黑云杉精油或者迷迭香精油，这2个精油总是会让我觉得感觉 feel better。那我想各位可以找一瓶你自己喜欢的精油，你闻那个味道，你就会觉得比较舒服。有些人可能是甜橙，有些人可能是广藿香，那有些人可能是其他的，你喜欢的精油，比如说薰衣草，我觉得都很好，这个是会让你觉得舒服一点。那消化道的症状，事实上跟倦怠感会有密切的连结，那尤其在肚子闷胀不舒服的时候，你会更觉得容易疲累，这个在中医学上主要跟脾经是有很大的关系。所以刚刚林老师有建议，像生姜精油、像甜橙或佛手柑或柠檬，或者说像广藿香，特别是广藿香，在中医学上它有消除戾气、胀戾之气，这种不好的邪气的一个功能。那林老师蛮建议各位试试看，这些精油都很不错，这些对于各位症状的治疗，在消化道症状治疗会非常的不错。好，那最后一个建议就是说，多喝水，我相信对各位是很有帮助的。整个胸腔，如果你在呼吸上困难的时候，那林老师会另外一个建议就是胸骨，直接往下刮。那在我们的男性2个乳头的正中叫膻中穴，那有人念膻中穴，那这个穴位是身体气的交汇穴，所以你这样刮的时候，通常这个地方就会有一个非常红的地方，那这个穴位刮开会对你呼吸通畅很有帮助，甚至呢，你可以从胸骨2侧往外侧这样子刮，这样也会帮助你开胸，帮助呼吸通畅。那当然，你的喉咙附近你也可以涂一下精油，这个是林老师蛮建议的。学院这支开精油，事实上里面有很多的复方，那在我们台湾跟德国都有消除过敏、缓解过敏的一个专利。虽然好像看起来是过敏，其实上它就是治疗呼吸道的一些症状。那我蛮衷心的建议各位可以试试看。好，那我想刚刚讲到了头痛、发烧，然后呼吸道、消化道的一些症状。那我差点忘了一个穴位，就是合谷穴。好，合谷穴呢，找穴位的方法就是你用拇指的这个第一节按住虎口，你的拇指掐下去，那个尽头叫合谷穴。
那在中医里面它是止痛非常好的穴位，好，所以各位可以你喜欢的止痛的精油，林老师刚刚建议，比如说薄荷，那你可以涂在这里或者头很痛的地方，好，那它会有帮助。好，那今天呢，大概就简单介绍了这个呼吸道或者是消化道对 Omicron 这些症状的治疗，支持的疗法，希望提供给各位有一个不错的一个分享跟交通，帮助各位在不幸确诊的时候，家人确诊的时候，你可以协助他。那这是我想我们芳疗师可以做的。当然很重要的就是希望由衷的祈祷，我们都能够平安度过这次的疫情。好，那各位如果还有什么问题，欢迎用留言林老师会竭尽全力来回答，祈求我们这次台湾能够顺利安然的度过这次疫情，大家都平安健康。那我的分享就到这边，谢谢各位，拜拜。